大家好，我叫李轩，我是上海纽约大学的心理学助理教授。在过去大概10年左右的时间里面，我研究的主要方向是中国家庭里面父亲的角色。其实这个研究领域还挺孤独的，因为绝大部分关于儿童发展、亲子关系的研究，关注的都是妈妈的角色、行为和对孩子的影响。在公众的认知中间，妈妈也是那个带孩子的绝对主力。很少有人去关注父亲。不过，在最近几年里面，有越来越多的人开始说到和吐槽丧偶式育儿这个概念。丧偶式育儿这件事情，其实在世界各国都有不同程度的反应。比如说，美国一个1997年进行的调查，这个调查包括了1000多个家庭。这个研究发现，在这些家庭里面，父亲投入在育儿方面的时间只有母亲的70%左右。甚至在工作日的时候还达不到，将在2/3的样子。在德国，2013-14年的时候也有一个研究，这个研究包含了3000多个家里面有9岁以下儿童的双亲家庭。对于这些家庭的研究也发现，母亲在比如说日常照料孩子、接送孩子上学放学，或者是联系老师、幼儿园的方面，占据了绝对主要的角色。只有在跟孩子玩耍和互动方面，夫妻的分工还稍微平均一点儿，但是由父亲占主力的情况也只有3.3%。那么中国的情况怎么样呢？在2008年的时候，国家统计局发布了一个全国时间利用调查。这个调查发现，在25到29岁这个年龄段里面，有41%的女性自我报告在育儿上花费了时间。在30到34岁的女性中间，51%的女性报告自己在育儿上花费了时间，但是同年龄段的男性呢，只有15%和26%。在25到29岁的女性中间，那些自我报告参与了育儿的人，他们平均每天在带孩子上要花费166分钟，而同等的男性只有83分钟。在30到34岁的女性中间，那些自我报告参与了育儿的，平均每天在带孩子上面花费115分钟，而男性89分钟。那今天我们一起在上海，大家知道上海男性在顾家做家务方面可以说是称霸全国了，对不对？应该是中国之光哈。那我们来看看上海的情况。这个研究是上海社科院的张亮、徐安琪2位对于家庭非常有研究的老师，在2006年收集的一个数据。在这个研究中，他们重点关注了上海城乡的父亲，结果他们发现，上海的爸爸呢，在一些事情上做的还行，比如说这个去关于孩子的什么学习呀、智力呀、行为规范啊方面等等，分工还相对挺平均的。但是在带孩子最苦、最累、最烦的事儿——日常照料方面，在这一项上面，还是有70.7%的家庭由母亲占据了主要角色。所以这些研究表明，即使是在21世纪，在性别观念相当发达的地区，父亲对于育儿方面的贡献，比起母亲还是远远不够的。这种情况，就算是在母亲挣的比父亲多、职业发展比父亲好的家庭里面也是这样。比如说，这个朱丹和周一围，特别典型的例子。朱丹的出名比周一围要早得多，他的职业发展也一直比周一围要好得多。但在生了孩子以后，朱丹就好像销声匿迹了一段时间，然后后来我们就可以看到，他一边工作一边在录节目的时候还要带上孩子。不仅如此，他还可能影响到母亲的职业和收入。比如说，一项基于中国城镇劳动力调查的研究表明，未婚的男性和女性相比，劳动的参与率是差不多的，他们的收入也是差不多的。但如果我们去比较那些生了孩子的女性和没有生育的女性，我们会发现，生了孩子的女性，她们的劳动参与率一下从84.97%跳水跳到65点几，她们的平均月收入也从1300块钱缩水到800块钱出头，整整砍掉1/3。那可能有的人会说，是不是那些生孩子的女性本来工作前景就没什么希望，所以他们去选择生孩子，选择投入了家庭呢？研究者也想到了这一点，
于是他们在研究中间考虑了各种各样可能影响一个人收入的因素，比如说一个人的年龄啊、教育水平啊、他的职业培训、工作经验等等。结果发现，把这些因素都考虑进去之后，已经生育的妇女，她的收入还是比没有生育的妇女要减少14%。而对男性来说呢，他的劳动参与率和他的收入一切如常，没有影响。所以说，带孩子这件事儿，不管是从时间精力上，还是从经济上，对女性都太不公平了。那么丧偶式育儿这件事情这么不公平，为什么一直持续到现在呢？这个背后当然原因有很多，但最主要的还是人们观念中间对男性和女性各自家庭角色的理解，觉得男性就应该出门挣钱养家拼事业，不应该去插手这些带孩子什么婆婆妈妈的事儿。在新中国成立以后，虽然政府做了很多努力，鼓励妇女去走出家门，参与那些原来男人做的事儿，却没有推出相应的政策和宣传，去鼓励男性参与女人做的事儿，或者去支持男性参与家庭生活。这样的政策和宣传上的空白，让很多人至今还抱有男主外那种迷思。当然，这种想法在今天年轻人中间已经稍微减少了一些。还有人觉得，道理是这么说，但这男人实力不行啊，他摆在那儿呢。比如说，如果我们上网去搜"爸爸带娃"的话，基本上出来的都是这种画面，是吧？或者是这样的。这种想法不仅男性有，女性也有。有的学者就把妈妈这种行为比作母亲守门员，就好像一个守门员一样，拦着爸爸不让他带孩子。那男性在带孩子，特别是在比较小的孩子方面，天赋是不是真的不如女性呢？在上世纪70、80年代的时候，为了回答这个问题，美国的一些研究者做了一系列研究，去比较那些之前没有经验的新手父母他们带孩子的水平。他们用了各种各样的方法去测量父母带孩子水平怎么样。比如说，这些父母在面对婴儿不同情绪的时候，他们身体的反应；还有的研究去测量了当爸爸去喂奶和妈妈喂奶的时候，婴儿喝奶的量。那这一系列的研究，他们的发现都指向同一个结果，就是男性和女性在带孩子的天赋上是没有任何区别的，他们的潜力是一样的。那我自己研究过程中间也遇到过特别多的特别给力的爸爸，他们带孩子就非常非常的能干。比如说有这么一个爸爸，他的妻子因为工作比较辛苦，所以他们家是他负责带孩子的。然后呢，当他的孩子上幼儿园的时候，别的孩子都在疯狂的哭泣，说我要妈妈，我要妈妈。只有他们家孩子独树一帜的哭着，我要爸爸，我要爸爸。那这个例子说明了什么？这个例子说明的其实是，当父亲跟母亲一样去投入带孩子的时候，不仅能把孩子带活，还能够跟母亲一样和孩子培养安全的亲密的关系。所以我觉得各位男性可以有点自信，你们带孩子完全是可以带得很好的，别害怕。然后我也想跟各位妈妈说，或者是准妈妈说，自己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其实你的老公可能比你更会带孩子。其实在好几十年前，在二战之后，随着战争让很多孩子失去了父亲，社会学家和心理学家就开始关注父亲对孩子成长的影响。很多早期的研究关注了那些在父亲缺席的家庭里面长大的孩子，和在父母双亲家庭里面长大的孩子。当比较这些孩子的发展结果之后，他们发现那些在父母双亲家庭里面，在爸爸身边长大的孩子，比起单亲家庭里面的孩子，他们的发展要好得多，不管是学业成就啊，还是心理健康啊，等等。在上世纪70年代，随着欧美国家的女性也开始慢慢参加劳动，研究者们又关注了那些双亲家庭中间爸爸参与程度高的和爸爸参与程度低的家庭里面，孩子发展情况怎么样。这些研究也发现，那些父亲参与程度高的家庭里面，孩子在方方面面的发展都比那些父亲参与程度低的孩子要好。比如英国一项包含了7000多个家庭的追踪研究发现，那些在孩子7岁的时候父亲参与程度比较高的这些孩子，在16岁的时候，比起同龄人，他们的学业成绩更好，跟父母的关系也更亲密。而这些良好的学业成绩和父母关系，又给他们日后的幸福生活打下了基础，让他们在33岁的时候对自己的婚姻更满意。那讲到这里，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你们觉得为什么爸爸带娃对孩子有好处？
那我在研究的过程中间跟家长沟通的时候，对于这个问题最经常听到的一个回答是：爸爸带孩子对孩子有好处，是因为父亲能够在家里面给孩子提供一个男性的角色，能够教给孩子，比如说勇敢啊、坚毅、有视野、有魄力这些男性的品质。那些单亲妈妈家庭里的孩子之所以发展的不太好，就是因为家里缺乏了这么一个男性的角色。这种说法不仅在家长中间特别流行，我们也可以经常在网络和育儿资料中间看到。还有一本挺畅销的关于父亲育儿的书，他是这么说的：他说，父教能够赋予孩子自理能力、自信心理、坚强品质、骁勇精神，赋予孩子坚韧果断、自信豪爽、独立等等性格特征，使孩子远离各种各样的发展问题，从此健康成长。这种说法听起来非常非常有道理。但如果我们仔细去想一想的话，如果我们去想一想单亲妈妈的家庭和父母双亲家庭，这两个家庭比较起来，单亲妈妈的家庭不仅少了一点男人味儿，是少了一整个人，对不对？那我们知道，人类的小朋友跟小动物不一样，他从出生到成长到成熟，这个时间特别漫长，需要人的投入特别多，也就让人类的育儿是特别费时费力。一个人特别难完成，是非常艰难的，经常是需要组队打怪这种形式才能够完成。所以家长的人数还挺重要的，一个人和两个人区别很大。那当我们比较那些单亲妈妈家庭里长大的孩子和父母双亲家庭里长大的孩子，我们看到他们发展结果不同的时候，其实我们不知道，在这中间是缺的是一个男性呢，还是缺的是一个人？是因为父母的性别组成，还是人数造成的这些不同？那么在2010年的时候，两位美国学者就进行了这样的研究，他们汇总了48个关于单亲妈妈和单亲爸爸家庭里面孩子发展的研究，结果发现这两种家庭里面的孩子发展结果是差不多的。如果有什么差别的话，单亲妈妈家庭里面的孩子发展的还好一些，问题行为少一点。更有意思的是，现在世界上有很多国家和地区都开放了同性家庭的政策。这些政策的开放不仅对于性少数人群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对于研究者来说，也给我们提供了前所未有的机会，让研究者可以去比较那些父母性别组成不同的双亲家庭。比如说，当研究者去比较那些有着2个妈妈的家庭和那些有着1个爸爸、1个妈妈的双亲家庭的时候，他们发现这2种家庭里长大的孩子发展结果也没有什么不同。特别有趣的是，那些在2个妈妈的家庭里面长大的男孩子，不仅不比同龄人缺少阳刚之气，相反，他们的性别角色观念是更灵活的，更少具有那种非常非常古板的大男子主义的观念。那刚才我们举了几个例子，都是比较少数群体的家庭。那么在最普遍的1个爸爸、1个妈妈的双亲异性恋家庭里面，怎么样呢？虽然大家平常经常都会喜欢去讨论父亲和母亲之间的区别，但其实实证证据发现，父亲和母亲在带孩子方面，他们的相似性远远是大于他们的差异性的。那些关于所谓父亲性别角色的说法，基本上没有任何过硬的实锤，同样也没有实锤去说明妈妈就不能传递给孩子勇敢、坚毅、有魄力、有胸怀这些品质。所以刚才这些研究就告诉我们说，我们之前所说的父亲参与对孩子的好处，并不是通过父亲作为男性的所谓什么特殊优势实现的。父亲参与育儿对孩子的好处，靠的不是他们是一个男人，靠的是他们是一个人，是一个家长。在我跟家长交流的过程中间，我还发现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现象，就是很多爸爸其实他非常认同他应该参与育儿，他在实际过程中也做了很多，但他们的妻子还是非常的不满意。我就非常好奇，这是为什么呢？比如说，有的爸爸在观念上非常认同，说应该参与育儿，就觉得我在关键的时候一定要给出我的意见。那至于平常嘛，那些什么烧饭、买菜啦、喂孩子吃饭啦、带他洗澡啦，这种鸡毛蒜皮的事情，就交给妈妈去干好了。还有一些爸爸的心目中间，带孩子等同于带孩子玩儿。当要他们去带孩子进行游戏、娱乐等等轻松愉快的事情的时候，他们就都很有兴趣。让他们去干那些，比如说陪写作业、辅导奥数、监督钢琴的时候，
就非常心不甘情不愿，就觉得这些做恶人的事情还是交给妈妈去做吧，不要破坏我跟孩子的感情。另外一种情况也很普遍，就是妈妈制定计划，然后爸爸呢听从妈妈的指令去执行。比如说，这个妈妈可能在想说，我们家孩子今年应该上什么兴趣班呢？应该上哪2、3门课呢？于是妈妈可能加了4、5个微信群，打听了一圈，考察了6、7、8个学校，然后回来，爸爸可能他去接送孩子上这些兴趣班的路上，还自我感觉挺高兴的，觉得我积极参与育儿了，孩子上兴趣班的事儿都是我一手包的。这种形式的育儿，虽然还是比完全没有要好一些，但其实并不能够给妈妈带来实质性的贡献。那有人可能会说，那些又烦又累又没成就感的事情，交给祖辈去干，或者交给育儿专业的这个家政人员去干，不就好了吗？那祖辈的支持，或者是朋友的帮助，或者是使用市面上一些家政育儿的服务，这些资源对于那些没有育儿队友这个选项的单亲妈妈来说都是非常好的，应当用起来。但是对于双亲家庭里面的妈妈来说，孩子的父亲不仅是他们育儿的队友，还是一个婚姻的伴侣。一个父亲参与育儿的水平和质量，也能够影响到夫妻婚姻的质量。那为什么我们在这里讲父亲育儿的时候，又讲到婚姻关系呢？是因为每个家庭里面的小朋友不仅受到来自于爸爸和妈妈2个父母分别的影响，他们也生活在父母婚姻关系的这个气场圈里面。可能大家如果想想自己小时候的生活，可能能想起来那些当父母吵架的时候、冷战的时候，你作为一个小朋友在家里是不是觉得提心吊胆的，又害怕又紧张？但在中国家庭里面，亲子关系的优先级经常是高于夫妻关系的优先级。很多家长，我发现他们都非常的关注自己的孩子，但很容易忽视自己婚姻关系的对孩子的影响。比如说，在《爸爸去哪儿》里面，在第1季的时候，大家可能记得这些明星爸爸在鸡飞狗跳之中，终于带完了几天孩子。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很多明星爸爸都说：“这几天让我加深了对孩子的理解，促进了我跟孩子的感情。”他说了很多关于孩子的话。但几个人中间，只有石头爸爸郭涛一个人，他说道：“我觉得老婆太不容易了，我回去给她发朵大红花吧。”当然，我不知道郭涛回去以后是不是把这种觉悟转化成行动，老老实实去带孩子去了。如果他是真的有这样做的话，我觉得郭涛这点觉悟也值得发一朵大红花。对于各位妈妈来说，可能比起丧偶式育儿来说，让他们更加瑟瑟发抖的就是诈尸型育儿了。那说的是，有些爸爸平常在管这些衣食住行这些事情上面的时候，死得翘翘的，哪儿都找不到他。一旦出了一点问题，马上跳出来指点江山，甚至去指责、打压和否定母亲平常的育儿贡献。那么在这些家庭里面，这些爸爸未必是没有参与育儿的意愿或者行动，但他们的参与一点儿也没有解放母亲。这些爸爸他们用诈尸型方式去参与的时候，反而是让妈妈心情更恶劣，家庭气氛更紧张了。所以在这里，我特别想提醒各位男性，积极育儿是特别好的一件事情，但积极育儿不仅包括去关心孩子，也包括你去支持和尊重你的伴侣。在这里，我也想跟一些已经成为单亲妈妈的母亲，或者即将成为单亲妈妈的女性，说几句话。我知道有很多单亲妈妈都特别的自责，觉得因为自己的原因或者其他各种各样的原因，剥夺了孩子在亲生父亲身边成长的机会。那虽然我们之前说到带孩子这件事情，有队友打怪是比较幸福的一种模式，但是当你的队友是一个冷漠的、没法合作，甚至是暴力的队友的时候，这样的情况对于母亲和孩子都没有什么好处。没有任何实证研究证明，孩子必须要在亲生父亲身边才能够健康的长大。最要紧的是找到适合自己的，也适合孩子的资源。不管是一个新的伴侣也好，家人朋友的帮助也好，或者是使用市面上的一些商业资源也好，这些都可以。只要找到适合自己和孩子的资源，单亲妈妈也能成为非常好的母亲。我相信这点周杰伦一定会非常非常同意的。那么在做研究的过程中，我经常听到家长各种各样的这个吐槽，
但是其实跟家长交流的过程中间，我更经常听到的是中国父母那种希望给孩子创造一个美好生活的朴素的愿望。我也感受到带孩子这一件在小家庭里面发生的日常行为，其实在现代生活中间已经成为一个日趋复杂的大工程。这个工程所需要的资源，远远超过了妈妈一个人能负担的，甚至是父母2个人一起能够负担的这个程度。很多男性都表示，我不是不想帮助我的妻子或者跟孩子在一起多花一些时间，实在是因为我抱了孩子的时候就没有手去搬砖了。也是因为这个原因，有很多发达国家很早就开始推行了政策，去支持和鼓励父亲参与育儿。比如说这方面的楷模瑞典，在40多年前就提出，父亲和母亲可以共享育儿假期，可以一共有一个总天数，然后让爸爸和妈妈在其中按自己的情况灵活地分配。到了今天，很多西欧、北欧的政府都开始给父亲和母亲以比较丰厚的育儿假期，给他们一些经济上的补贴，来鼓励他们去共同育儿。这些政策就给民众一个非常清晰和响亮的信号，那就是带孩子不仅仅是女人的事儿，男人也有同等的责任和义务。在这些国家的政策中间，有很多国家特别采取了父亲配额这个制度。父亲配额指的是父亲和母亲可以共享一段时间的育儿假，但这些育儿假总天数中间的某一个部分是只有爸爸能够享受的。比如说100天中间有20天只有爸爸能享受，而不能去转让给妈妈去休假。那如果爸爸不去休这20天的假，他就白白丧失了20天带薪休假在家陪家人的好机会。那这种政策一定程度上利用了人们不太愿意吃亏的心理，极大的鼓励和促进了父亲去休假参与育儿。比如说德国在2007年推行了这个带有父亲配额并且有一定经济补贴的政策之后，爸爸参与休假的人数从政策推出前的3.5%，在10年之间跃升到35.7%。所以说这些政策是非常有效的。很可惜，在我们国家这方面的相关政策几乎还是空白。目前我们还没有全国性的父亲陪产假或者父亲育儿假。现在有一些发达地区的省份，已经开始推出了父亲陪产假，但即使是最慷慨的省份，陪产假也只有30天而已，其实是非常短的。并且我们还没有灵活长期的父母育儿假，因为陪产假只能在孩子出生的前后使用。但是带过孩子的人都知道，孩子在3、4岁的时候，或者在更大的时候，都还是经常，比如说会因为生病或者各种各样原因，需要家长请假在家陪的。并且即使是有相关政策的省份，在这方面的执行也非常不给力。这就造成了绝大部分的中国男性都没有享受到这个福利。比如说2010年出生的孩子中间，他们的父亲有一半就根本没有享到任何的假期。享受到15天以上陪产假的父亲只有5%而已，而且15天还是非常短的时间。所以我希望在未来我们的政策也能够跟上，也能够去鼓励男性在家里面带孩子，享受跟家里人在一起相处的时光，让不管是爸爸还是妈妈都能够在为社会做贡献的同时，能够没有后顾之忧的享受温暖的家庭生活。当父亲和母亲真的成为育儿方面的好队友，而不是2个对立面的时候，我相信这样的家庭生活一定能给我们的孩子从小就在心里种上性别平等的种子，让这些小朋友不管是男孩子还是女孩子，他们的人生都有更广阔的道路。谢谢大家。